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，安迪知道啊，最近很多年轻人啊不会煮饭啊，过新年啊就是要做那个 steam 啊，那个火锅啊，因为简单啊，但是今年不一样啊，安迪要做一道特别的菜啊，来 surprise 安迪的家人朋友啊，让这个团圆饭啊更厉害更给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大家不好意思了，吃饭了，哎呀。哎呦，要煮这个龙虾了，鲍鱼还有虾给我的家人朋友们吃。Hello， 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呀、啊！哎，我就知道你们又吃火锅，我买了很多好料，我去煮给你们吃好吗？来，哎呀，婆婆煮好料给你们吃了。